3月28号，星期一，评论区和私信暗流涌动，反响强烈，所有不满都隐藏在其中，像是掀起了一场粉丝的革命，我也在其中，暗中窥视着。时常一思考，就是半宿过去，使我成为了干行者。新蝙蝠侠国内上映10天了，这么多年来再次通过荧幕看到了超英题材，而且还是蝙蝠侠的独立电影，原本应该是件值得小庆祝一下的事儿，想不到铺天盖地的恶评犹如歌坛式的罪犯，基本上走到哪儿看到哪儿，就像是宇宙里的一座灯塔，暴露了整个银河系的坐标，吸引着这无尽黑暗森林里的每个文明。那些真爱的粉丝和观众就像是这个故事里的执剑人，虽然在努力地对抗着外界的贪婪，但更多的问题却出现在了内部。我住的地方比较偏，再加上疫情影响，首映当天实话说完全没有体验，几乎影厅都被我包场了。在看到精彩片段时，虽然影厅里安静的亚痞，但我的心里却早就翻腾了起来。之后我又选了个黄金时段2刷，虽然有了不少观众，但几乎大半都在中间睡着了。这便是新蝙蝠侠电影第一个诟病，不少人拿时长大做文章。炸裂的复仇者联盟4 3小时，烧脑的星际穿越也接近于这个时长，却没有见多少人会吐槽这个电影有多催眠。原因很简单，复联电影系列的热度是10多年铺垫过来的，不管是原著粉、路人粉，他们看到了想看的特效，见到了喜欢的角色，再联合起来对抗一个霸气的反派，没有人不爱看这种剧情。漫威今时不同往日，初代复联最辉煌的日子已经过去了，不过厉害就是需要被人承认的，星际穿越更不用提了。仅凭诺兰导演这一个标签就能扼杀一半的差评，甚至有些电影院会组织中场休息，因为这可是诺兰的作品，是史诗的代表。即便有些人想去骂这部影片，也有可能开不了口，别人看完各种讨论分析，而黑子自己没看懂又怕丢人，干脆放弃敲键盘，那会显得自己格格不入啊。前者有前者的优势，后者有后者的高端，而那些故意去抹黑新蝙蝠侠的人就另有说头了。因为各种人尽皆知的原因啊， DC 的电影方面一直是弱势，向来引以为傲的美剧板块也在慢慢的走着下坡路，这就导致新鲜血液流通缓慢。我身边就有这种例子，随便看了看扎紧的正脸，然后跑过来问了我很多无聊的问题，例如超人不是无敌的吗？他为什么会死？闪电侠怎么跑得这么慢？蝙蝠侠在这里有点多余。更有朋友笑掉大牙和我说啊，惊奇女侠太美了。我当时就是一个小眼微眯啊，人家那叫神奇女侠好不好？惊奇队长是隔壁的呀。由此看出，我们的生活中知道漫威的人远远要超过 DC， 更不用说去探究蝙蝠侠这个角色了。老爷作为美漫圈的扛把子，在原著地区的人气常年第一，但咱们这边很少有人把它当回事儿，这便是第二个诟病。我们是电影剧情入坑，那边是漫画抓得更深，这种娱乐文化的差异直接导致了咱们这边的风气。在大多数人看来，新蝙蝠侠这个电影是又臭又长，关键是画面还贼黑，这也是催眠的主要原因。这不可避免，任何的作品都需要时间的考验，有夸有骂才会进步，知好知坏才能去改。本人不想引战，也不想得罪任何人，但我还是想说一句，如果你连蝙蝠侠的意义都不知道的话，那有什么资格去评价这种典型的粉丝向作品呢？那些骂影片画面太黑什么也看不见，比老郭还催眠的人，难道不知道什么叫做黑暗骑士吗？难道蝙蝠侠要在白天打击罪犯，那也得众筹拍一个无数侠，这是白天出来的生物。对电影不感兴趣犯困的人，这并不是你的错，但明知道不感兴趣还非要去看，睡着了还要在网上骂一顿的人，你这个状况得去医院看看。第三个诟病就是比较，也就是大本没有机会出独立电影，不然也得拿出来跟诺兰3部曲比一比。跟好的东西去比较，的确会明显找出自己的问题，这一点我是赞同的，攀比才会有长进。但我所说的那类人是典型的踩一捧一，给新蝙蝠侠一脚是个幌子，实际上是为了再吹一波诺兰3部曲。贝尔编的经典我是100%承认的，没有哪个人不迷诺兰的蝙蝠侠，但我是坚决反对踩一捧一的行为。诺兰3部曲有着扎实的体系，在演绎英雄故事的过程中，不忘了反思一下社会现状，直接拉近了电影与现实的差距，让我们更真实地感觉到布鲁斯成长转变的悲情。再加上几个大神的炸裂演技，的确是很难挑出毛病。但各位别忘了，经典不是年年都有的，也不该由我们现在去定义。10年之后，如果新蝙蝠侠被挖掘透彻，评分反扑，那现在的去无脑黑他的人是不是叫鼠目寸光了呢？有经典才能超越经典。我认为 DC 是可以拯救的，只是它需要一些时间，需要一些善意，正如电影的主题复仇。
常言说冤冤相报何时了啊，你恨我，我恨他，他又恨着他，这是个无限的闭环，不可能解开的问题。最好的办法就是像布鲁斯一样，将复仇化作希望。如果希望能像仇恨一样一传十，十传百，那岂不是比喝鸡汤还美啊？说到第4个诟病，又回到了攻击演员这个改不了的话题了。甭管是改编什么电影，100%会有人说，哎，谁谁谁太丑了。我真想说一句，看 AV 的时候你看脸还是看长得俊俏就说娘，长得沧桑就说丑，这证明说这话的人还是没有抓住电影的精髓。想养眼却看选美不就好了吗？那既没有剧情又不催眠。吃药的时候你觉得药苦，但是有没有一种可能是你自己嘴里苦呢？不学会尊重别人的人，往往可能在生活里被骂丑的就是他自己。第5个诟病就是本部电影的正反派谜语人和蝙蝠侠。人家都说了自己叫谜语人，听名字应该就知道那肯定是玩智商的。竟然贼多的人说导演把蝙蝠侠当弱智啊！推理没脑子被人牵着脖子走，且不说你有没有仔细看电影中的几个谜题，为了不剧透就不说了，光是语言文化的差异就足以改变推理的性质。让老外来看咱们的文言文，是怪他不懂还是怪咱们太复杂？那些说蝙蝠侠太蠢被牵着脖子走，我倒是能理解他们的想法。看惯了主角一路开挂，重生之我是大爹的剧情了，老爷这种被虐的英雄一般人确实接受不了，但绝对不能说得上是老爷太蠢。 DC 漫画为何叫 DC 漫画？因为它的前身是侦探漫画 Detective， 就是玩推理烧脑出身的漫画公司。即便是网吧高层尝试改编剧本，但 DC 漫画的本质是无法改变的。蝙蝠侠他起初就是个侦探，就是个戴面具的福尔摩斯，我认为本次的推理绝对是可以的。等影片流媒体上线之后，自然会有一众大神分析谜语人的谜题。仍有很多人因为疫情无法去看电影，所以大家都不要剧透。这部电影是让蝙蝠侠回归侦探的身份，而并非是已经炉火纯青的地步。说到蝙蝠侠的战斗力，非得是老爷一出场就被打成筛子，然后字幕滚动才真实啊！谁说防弹的蝙蝠不算英雄啊？想让哥谭市的罪犯惊恐到闻风丧胆、扇嘴巴子，那肯定是不够的。帕丁森的打戏主要是干脆利落，用有效的方式打倒敌人。谁不知道花拳绣腿观赏性高啊？要知道，蝙蝠侠是凡人，人类都需要成长、需要进化的。成功不能来得太早，迅速出名换来的也许是迅速腐化。倘若电影里的帕丁森出道即是巅峰，智谋和手段都碾压了整个歌坛的话，那我们应该感觉到可惜才是。这不等于是告诉大家华纳不打算拍续集吗？诺兰3部曲也并不是在侠影之谜时就一战封神，但不可否认，这部新蝙蝠侠是不完美的。点进马导的作品评论区，你会发现绝对有人会说剧情拖沓，高智商跟着叫节奏慢了点，而他这个风格的确不太适合蝙蝠侠，或者说不太适合这次电影的主线。如果是主线改完起源故事，或者是维恩家族的历史前传，或许更适合衔接新蝙蝠侠。节奏慢也有节奏慢的优势，可以一步步营造需要的感觉。它最大的劣势就是出现在了快节奏的时代。这也是重启电影的最大弊端。蜘蛛侠的2次重启3次换角，20年来的评价都是有目共睹的。一个好的作品不仅需要一种幕后人员的辛苦，更需要一个可以发挥水平的机会。蜘蛛侠我们就说过这个话题，这也是为何超英题材很难有封神的作品。假如我作为漫画作者版权方，肯定是不希望你来改编我的故事。退一步讲，为了恰饭咱们合作，我也会不停地限制你的发挥，来加入我的想法。阴阳本来就是相互滋生、相互制约的，这样一来就会打破平衡。时代在进步的同时，某些方面也会退步。DC 是可以拯救的，只是它需要一些时间，需要一些善意。尬黑和尬吹都不存在，公乎异端，私害野己。如果总是由那些口嗨党去批判这类作品，却没有人制止他们的话，那只会愈演愈烈。电影里的哥谭市夜晚每天几乎都在下雨，拼命冲刷着这里的罪恶，可最终却像是雨水灌在沙土上，成为了泥。可能你在某个地方看到了一篇超长的观后感，不管他说的对与不对，字数多的人那就是对，人气高那就是对。这样的环境总是容易被人带偏，没意识的成为了别人的武器。当然了，如果你是为了帕丁森下海而去硬黑电影，那真的是难以反驳。说了这么多，我始终认为问题出在内部。老粉丝不仅不愿意给新粉丝入坑的机会，甚至各成一派打起内战，各有各眼里最好的导演，这也确实是解决不了问题。自古以来，导致毁灭的都是人类自己。这个比喻可能有些夸张，但是你们随便点开一个热门帖子，下边100%会有内战发生。总之，新蝙蝠侠我个人是很喜欢的，他终于不再是爆米花电影了，但是我也不会给他打出很高的评价分。我不会吹任何一个导演，也不会黑哪一版的蝙蝠侠。这个角色我喜欢的是戴上面具的样子，但我是强烈谴责那些拉不出屎怪引力的人。耍点小聪明可以，
但别把所有人当傻子。这期废话也多也没逻辑，就是本着聊天的目的，想到哪儿就做到哪儿了，还是那个想法。人是很容易被引导的，千万不要被刻意之人所利用了。